妈，哎，今天我买了点羊蝎子，啊，做给羊蝎子吃。我可不会做啊。肉这方方面面的你交给你啊，一会儿我做你吃就行了。还买了点这砂糖橘，你吃吃。对，砂糖橘我能吃。你吃吧。啊，我给咱把这羊蝎子先泡了。行。大家好，我是黑哥，今天在市场上买了一根羊蝎子，今天给老妈做一个香辣羊蝎子吃。我先把这羊蝎子拿清水泡上一下，把里面的血水往出泡泡。这一根羊蝎子四斤多一点，肉还挺多的，看这个上面全是肉。羊蝎子已经洗的差不多了，我现在把它再接上一盆清水，让它泡上一个小时，这样里面的血沫和脏东西又泡出来了。好了，让它泡着吧。羊蝎子已经泡了一个小时了，血水基本上泡出来了，我投了两遍，现在把它剪出来。接下来我把泡好的羊蝎子焯一下水，羊蝎子冷水下锅，锅中加几个葱段，几个姜片，再来一点料酒去腥，开大火将水烧开。我先切两张豆腐皮，豆腐皮切成宽条，大概一厘米多点就可以了。切好的豆腐皮抓碗备用。我再切点姜片，这个炖羊蝎子多来几片姜。现在葱超级贵，少切点吧。再来点葱段，葱姜就切好了。这个炖羊蝎子的配料特别简单，就是花椒、辣椒、小茴香。最后再准备一块火锅底料，这个给它提下味儿。今天要做香辣味的，所以要用到这个火锅底料。先把这个火锅底料切成小块，这样炒的时候容易化。好了，切成这样的小块就可以了。切好的火锅底料装碗备用。锅已经开了，我把这锅里的浮沫撇上一下。这个羊蝎子里面这个血水还是比较多的，但是我今天买的这个羊蝎子是新鲜的，它不是那种冻过的，是新杀的羊卸下来的这个羊蝎子，肉质肯定特别鲜美。好了，浮沫就撇得差不多了，我将焯过水的羊蝎子捞出来，再清洗一遍。羊蝎子已经再次洗净，控干水分了。起锅烧油，油温五成热，倒入切好的葱姜，爆出香味。葱姜爆出香味后，倒入花椒、干辣椒、小茴香，也煸炒一下。将香料中的香味也煸出来。好了，香料也煸出香味了，现在倒入切好的火锅底料，大火翻炒，炒出红油。火锅底料已经全部炒香，炒出红油了，现在倒入焯好的羊蝎子，大火翻炒一下，让每块羊蝎子都裹上这个香料。现在加入开水，这个开水要一次加够，中途就不用加了。再搅和一下，现在让它大火烧开，锅已经开了，现在在锅中加适量的老抽增色，再来点生抽提鲜，把两种酱油搅匀。这个时候先不加盐，等出锅前咱们再加盐，要不这个肉质容易变得特别的柴，特别的硬。盖上盖子，转小火，让它咕嘟上一个小时。羊蝎子已经炖了一个小时了，咱们看看效果怎么样。一掀开锅盖，全是这羊蝎子的香味儿。现在在锅中加适量的食盐，加上那么一勺半就可以了。这个火锅底料里面本身就有盐分，把这个盐也炒匀，把它搅和一下。现在加入切好的豆腐皮，让豆腐皮再咕嘟上五六分钟。现在盖上锅盖，让它再咕嘟上五六分钟，又炖了五六分钟，这个豆腐皮也炖好了。现在关火，我把这炖好的羊蝎子和豆腐皮捞出来，炖好的豆腐皮打底儿，再将炖好的羊蝎子
马到坡中。最后将汤汁浇到盆中，最后再码上这小香菜，香辣可口的羊蝎子就炖好了。我又炒了一个蒜苗鸡蛋。老妈说了，这荤素得搭配，其实这一个羊蝎子就够了，但是还得来一个蒜苗鸡蛋。爸，你尝尝我炖的这羊蝎子怎么样？行，我尝尝。冬天就得吃这个。妈，哎，来。他看着辣，其实不辣啊！来，好，来一块，我也来一块。你从哪学的这个是？真香啊，妈！羊蝎子跟羊排骨一样，贴骨子全是好吃的肉。黑哥吃这个羊蝎子得下手了，这个不下手啃不干净。嗯。里面的骨髓也得吃了嘛啊！嗯，妈这一天跟着你，真是老太太踩电门抖起来了。哎，吃的嗨吧？对，吃的太嗨了。啊，这个东西吃的过瘾，比那肯定一点肉也不能给它浪费了，全得吃到。你看我一块都吃完了，我都已经开，我已经开始第二块了。我爸那一大块也吃完了。嗯。来，再来一块吧。嗯，来块小的。那你挑。嗯，吃就要吃大的了嘛，吃小的能行？这里面还有豆皮的啊。嗯，我炖了两张豆皮。来一筷子。嗯，哇哇香呀。吃大寒刚过，咱们又吃这羊蝎子。嗯。这补气血。嗯，关键今天人家有货了，给我打电话，我赶紧去拿嘛。你提前给人预定的？对，我这有了羊蝎子叫，它就是新杀的羊，这种剃下来的羊蝎子新鲜嘛。嗯，这肉全在缝里，没想办法把它全消灭掉。嗯，这肉都多得很吧？嗯，你慢慢啃。嗯。哪哪都是肉。今天吃这羊蝎子，黑哥这个吃相多少有点难看，但是黑哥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咱吃饱再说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